实在抱歉，幽囚狱中的笔录不会占用你们太长时间。我会召来接引者，带2位送往十王司问字部判官处。2位只需留下证言即可返回，不必担忧。就依将军所言。奉景元将军呼召，我等开启入口，备妥文书，在此接引。问字部判官也已知晓2位来意。幽囚狱，时隔多年，没想到再次回到了这里。丹恒，不必担心我。若2位已经准备好了，我便打开狱门。此处是幽囚狱众多临时便于出入的学门之一。2位并非犯人，自不能循押解犯人的门入内。客人，请入内。你在看什么？罗浮的幽囚狱与耀清截然不同，竟是被压在水下的。不管是在天上还是水底，要逃出去都易如反掌。小子，越狱的老毛病又犯了。别打量了，你现在已是自由之身，万一叫判官们发现你有什么不轨企图，高低把你抓进去关个几百年。用不了几天，你就会再见到我的。押解胡雷返回耀清，此事不仅对耀清胡人关系重大，对将军也极为重要。留神了。2位，无名唤雪衣，奉十王司所自部通令在此候命。焦丘、莫泽，奉天机将军飞霄之命，前来引渡不离人重犯呼雷，前往耀清。此次前来，是为探视其关押状况，为后续交接押送事宜预先准备。判官大人，想必收到了知会。探视的申请已有批复，吾将是此行的引路人。罪囚呼雷，乃丰饶孽物不离人之战首、朝父，胡人之大敌。其人须为先后2123场侵略战争及其连带罪行负责。以其凶残暴戾，所造杀孽不可胜计，判入幽囚狱底，受无间剑术之刑，直至天地荒灭，永无宽赦。判官大人，这判书上的文字就不必念了吧？呼雷其人是我胡族的天敌宿仇，他干下的暴行可是耀清父母拿来指小儿夜啼的素材，每一桩我都清清楚楚。咱们快进到下一步吧。探视重犯，每条规矩都关乎汝等安危。就算2位耀清使者自幼耳闻呼雷的传说，但对他的所知依旧少得可怜。唯有十王司判官才清楚，幽囚狱底下关押的到底是一头什么样的孽物。自罗浮前任剑手净流俘获呼雷以来，数百年过去了，幽囚狱从未允许呼雷进食给养。但即便累饿至今，他依旧活着，这和记录在案的不离人生理完全不符。刑字部所造的无间剑术，本是对罪行累累的孽物施加痛苦越报的处决刑具。大部分不离人在受剑术刑后熬不过3日，但这妖物不同，剑片穿刺即刻复原。受刑至今，他也依旧活着，
这头恶兽的种种妖异之处，便是所有规矩存在的意义。话说到这儿，两位明白了吗？是娇秋冒犯了，请大人继续。关于呼雷的探视禁忌事宜，我已交付二位，请认真阅读。还有，去往下一层之前，务必要吃下这丸丹药。来历不明的药，我是不会吃的。那汝等就无法进入底层探视。吃了吧。呼雷这厮和所有不利人一样，能释放名唤狼毒的信息素，唤起内心的恐惧。数千年前，我族受不利人长久奴役，无力反抗。不是因为胡人天然低他们一等，原因就在这个。判官大人的药，可是为咱们俩的心理健康着想。明白了。我就知道你是个通情达理的人。药我们已咽下了，走吧。判官大人，怎么？不，没事。也许是我的错觉。咱们走吧。我们到了，判官尚未抵达，两位请稍作等待。列车的客人久等了，问字部判官韩押见过两位。又见面了。此前随缘伏魔一事，真是有劳您奔波了，容韩押再度致谢。看来在我和三月七不知不觉的时候，你已经在罗浮仙州上颇有人缘了。虽说您与我有一面之缘，但时王御下，不容徇私。前往陆氏厅留下证言以及之后的一切流程，请两位务必听我号令，不得擅自行动。此处不是杨氏凡人久待之地，二位随我来。请判官为我们引路。待我启动机关，各位再向前走，务必小心脚下。这一路行去，各位一定要留神自己的落脚处。幽囚狱内地势险怪，稍有不慎便会坠入深处。运气要是背些，只怕在救援赶到前会被冻入幽邃仙冰里，又或是被椒盐烧成炭烬。不过以两位的身手，我想不必担心。您说笑了。幽囚狱各处山重水复，层层相叠，还请来了驰名的龙脉巧匠，用尽了洞天之术的奇巧。两位肉眼所见的，只是幽囚狱的一部分。也许吧。从外观看，这座幽囚狱的许多建筑都留有驰名的制式。也许在古早之前，驰名确实参与营建了此处。要问此处到底有多少层，让两位见笑了。即便身为判官的我也不知道。不过，判官之间流传，有短生种犯人试图逃脱，却不慎坠下。当我们寻到他时，他已是个垂垂老者了。如此想来，他究竟是在下落中度过了一生的时间，还是被某些长生种犯人吸食精气变老，这就不得而知了。总之，两位可不要轻易尝试。两位这边走。
好冷。此处引来极境洞天北豪风的寒气，饶是生命力顽强的长生种也抵受不住。两位听见什么响动了吗？让我看看怎么回事。香笼堆叠，真是碍眼。这些箱子看起来有些眼熟。前些日子，明差收到传唤，说是公司的运输船遭受了不离人袭击，随后一大群孽畜便被丢进了这里。想来演武疑点召开，总有不轨之徒蠢蠢欲动。只是货物与劫匪一同被扔进监狱的事情，我倒是从没见过。我听说了，博识学会的人似乎造出了某种危险的东西。因果殿的卷宗中有不少关于这些智叟的记录。他们为了突破机巧技术的极限，总喜欢涉足禁忌研究。我见过箱中的机甲，造型与不离人颇为近似。真不知道这回他们打算做什么。正事要紧，我们走吧。奇怪，我印象中并未对收容物进行2次检查。小心！情况紧急，五变听令，速来支援！情况紧急，五变听令，速来支援！